我要杀了你！哼，别做无谓的挣扎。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放轻松，本座只是想帮你恢复之前的样子。 本座现在还需要一点时间，就陪你们玩玩吧。哇，这是……别碰这些符咒。这是什么？这里是封印黑潮的地方。这里的空间受到了符咒的影响，所以形成了数不清的亚空间，而这些符咒…… 就是通往这些亚空间的通道，要是一不小心陷入其中，后果很麻烦。舒小手这 <laughs> 黑潮<草>，封印 <laughs>。 这是什么情况啊？这里是亚空间，应该是黑衣人做的手脚。什么是亚空间啊？亚空间是利用规则的力量把我们束缚住的。想要逃出这里，只能打破这个空间的规则。 师傅，打败守护者就可以出去，这就是这里的规则。找找吧，他可能是人，可能是妖。 可能是石像，又或者是他。可是他已经死了。不对，怎么感觉这个规则有点诡异啊？有个死人在旁边，能不诡异吗？ 我们既然已经进来了，就代表这里有个规则是完整的。再想想，不是？那人都死了，怎么打败啊？难不成鞭尸啊？这是一个很好的突破口。哇，你好可怕啊！所以让你来啊、哦。<noise> 我一直就知道没那么简单，这攻略略显复杂。知道你不早说。哎，这会不会是个谐音梗？打败打败，先打再败？你这思维不清晰，应该是边打边败。哦 玩我呢？嗯、啊？你刚说什么？玩我呢？哎，不是，前面那句，打也不行，败也不行。不是，中间那句，人都死了，怎么可以打败？你玩我呢？死的打败不了，活着的总行了吧？<laughs> 你想想，这个空间的规则叫做打败，没有垂死挣扎，何来打败？ 所以我们就得先给他创造一个挣扎的条件，王兄，你的意思是复活的，但不需要完全复活，只需要给他一点小小的挣扎和反抗，然后我们就一剑过去。有道理，他的尸身完整，如果只是让他动起来，倒不是难事。那我就注入灵力给他，死马当活马医。那你快点了啊。嗯 哥、啊，你注意点啊！你被一次给猛的召唤了一个怪兽出来，把我们俩给杀了。我自己分钱。 再给点啦！我不依。我怕怕。你怕什么？他敢动我，一剑砍死他！ 受不了了，我要出去！师傅，我光一张嘴皮子，脏活烂活都是我在干。不管，快点，快点！妖怪又不让使劲你自己来啊！哇，你一个金丹跟我讲这种话，你不来难道我来啊？你快点，我不管你，你快点，快点！这学问的拿捏是很困难的，你懂不懂啊？这就我们两个人，我不催你，我催谁啊？你再快说一遍！我不去救他了，你快点！你不信我一掌拍死你！你不信我杀了你！ 傻大哥，傻大哥来抓我呀！傻大哥，我在这儿呢。 小子，别逞强，你打不过他的。打不打得过？我不试试怎么知道？他有你师父九成的功力，你借他的剑等于送死。还有什么办法？只有一个办法，你许下心魔大师，从今以后任何情况下不能主动攻击别人，你的无相剑气就能瞬间提至大成。可是你一定要想清楚。这有什么好想的？ 别出来混，靠的是智慧。 你怎么样？我没事。我的无相剑骨已经练到一百零八重。你刚刚怎么接下那一剑的？我牛呗。终于出来了。糟了，这滴血已经没有刚才那么亮了。 竟敢伤灵儿！我杀了你！可惜你们来晚了，否则恕不奉陪。 又是姹紫嫣红，你是说，和刚才炸伤掌门的是同一招？对，姹紫嫣红是圣经仙门的独门仙法，威力极大。所以这一切的幕后黑手就是圣经仙门。不知道，现在他们把小灵儿害成这样。 究竟是图什么呢？我不管他们图什么，小爷现在就去圣金仙门把他们给屠了！你站住！圣金仙门是九州第一大门派，凭你这点功力，给人家塞牙缝都不够。 还是跟我说清楚，方才那一剑你怎么挡下来的？什么？怎么挡下来？啊？我就是签了心魔大师了。你拿什么毒誓？等价交换？不能主动攻击啊！这有什么大惊小怪的、啊？你傻呀！入门第一天我就跟你讲，修行就是要硬，命要硬，修为要硬。你现在当一个乌龟壳，碰到功力高一点的，一掌能拍死你，你还反击个屁呀、啊？ 你知不知道心魔大事非同小可？一旦一旦违约，永不超生，魂飞魄散吗？你知道你还？但刚刚情况那么紧急，我哪顾那么多？我只想保护你。 先送老板娘回去吧。